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是一个关于台湾与大陆婚姻的故事。这个故事真的是太戳心了，婆媳关系本来就复杂，再加上两岸的文化差异，简直就是考验人的极限啊！我们的女主角小雨是江苏苏州人，在苏州一家外企做财务工作，能力很强，收入也不错。男主角阿志是台湾高雄人，在上海一家科技公司做技术总监。两人是在一次商务合作中认识的，那场景简直就是命运的安排。当时阿志公司需要与小雨所在的企业合作一个项目，两人因为工作频繁接触，小雨第一次见到阿志就被他身上那种温和又不失幽默的气质吸引了。不同于小雨接触过的大陆男生，阿志说话轻声细语，总是彬彬有礼，而且思维特别缜密。你好，我是负责这次项目的陈小雨。小雨第一次见面就主动伸出手，你好，我是林之命，大家都叫我阿志，很高兴认识你。阿志温和的回应。小雨当时心里就有个声音，哇塞，这台湾男生说话怎么这么好听啊？合作期间，阿志经常请教小雨关于财务方面的问题，而小雨也常向阿志咨询技术方面的事情。慢慢的，工作交流变成了私人聊天，两人发现彼此有很多共同话题。阿志喜欢小雨直爽利落的性格，小雨则欣赏阿志的细心和体贴。你知道吗？我一直以为台湾男生都像偶像剧里那样，没想到你真的很像。小雨有一次忍不住调侃道。阿志笑了，那你是不是也觉得台湾人都很有钱，天天逛诚品书店，吃夜市小吃？哈哈，确实有这种刻板印象啦。小雨不好意思地承认。就这样，在工作和玩笑之间，两人的感情快速升温。3个月后，阿志主动表白了，小雨毫不犹豫地接受了。但好景不长，当两人决定告诉各自的父母时，麻烦来了。小雨的父母第一反应就是台湾那不是很穷吗？你嫁过去能过什么好日子？而且那么远，以后我们怎么见面啊？小雨无奈地解释，爸妈，你们对台湾的认识还停留在很多年前了。现在台湾经济很发达，医疗、教育都很好，阿志的条件也很不错啊。那你知不知道有多少大陆女孩被骗到台湾后悔的？父亲一脸严肃，而阿志那边的情况更糟，他的父母，尤其是母亲林妈妈，一听说儿子要娶大陆女孩，当场就炸了锅。阿志啊，大陆妹仔是要钱的啦，他们就是看上我们台湾男生有钱，想嫁过来捞一笔。林妈妈语气中充满了偏见。妈，你这样说太不公平了。小雨是个很独立的女生，她在苏州工作，收入比我还高呢。阿志极力为小雨辩解。那你知不知道多少台湾男生被大陆女生骗财骗色的？我们隔壁王太太的侄子不就是吗？被骗了几百万新台币。林妈妈固执己见，阿志的父亲倒是稍微冷静一些。你们认识时间太短了，文化差异这么大，你确定能长久吗？面对两边父母的反对，小雨和阿志并没有放弃，他们决定让父母互相见面，希望能消除彼此的偏见。第一次见面安排在上海的一家高级餐厅，气氛一开始非常尴尬。小雨的父母拘谨地坐着，林妈妈则一直用怀疑的目光打量小雨。小雨家里有几个兄弟姐妹啊？林妈妈开门见山地问。我是独生女，爸妈就我一个孩子。小雨礼貌地回答。哦，那你们家境应该不错吧？林妈妈继续追问。小雨的父亲听出了言外之意，有些不悦。我们虽然不是大富大贵，但也能让孩子衣食无忧。小雨从小学习就很好，大学毕业后靠自己的能力在外企工作，我们很为他骄傲。林爸爸急忙打圆场，两个孩子都很优秀，这是好事啊！现在年轻人自己的事情自己做主，我们做父母的只要他们幸福就好。虽然第一次见面不算成功，但至少双方都留下了印象。接下来的几个月，阿志几次带小雨回台湾，让他了解台湾的生活和文化。小雨惊讶地发现，台湾的医疗服务比他想象的要好得多。你看，台湾的健保系统覆盖面特别广，看病很方便，而且费用低。阿志向小雨介绍道，这是我们的健保卡，看病只要带这一张就可以了，不像大陆需要挂号排队那么麻烦。
小雨确实被台湾的医疗体系震撼到了。在台湾，普通门诊挂号费只需要几十元新台币，大病住院也有健保覆盖大部分费用，而且医院的服务态度非常好，医生会耐心解释病情，护士也很温柔细心。哇，这也太方便了吧！在大陆，我们去大医院看病，有时候得提前好几天挂号，还要排长队呢。小雨感叹道。阿志笑着说，是啊，台湾的医疗服务确实是世界一流的。不过大陆这些年发展也很快，特别是互联网医疗，有些方面甚至比台湾还方便。小雨也带阿志回苏州见了自己的亲友。阿志对苏州的古典园林和美食赞不绝口，也对大陆飞速发展的科技和便利的移动支付感到惊讶。小雨，老实说，我以前对大陆的印象还停留在10几年前，现在亲眼看到，才发现大陆发展的这么快，很多方面已经比台湾领先了。阿志诚恳地说。小雨笑着回应，我们都有偏见，只有真正了解了，才知道对方的好。我去台湾后也发现，台湾的生活品质和人文关怀确实很棒。经过1年的相处，两人的感情更加稳固。阿志决定向小雨求婚了。他选在小雨生日那天，在苏州的拙政园单膝跪地，拿出一枚戒指。小雨，嫁给我好吗？我知道两岸有很多不同，但我相信我们的爱可以跨越这些差异。小雨感动得泪流满面。好，我愿意。两人的婚礼选在了台湾高雄举行。尽管小雨的父母仍有些担忧，但看到女儿幸福的样子，也就放下心来。林妈妈虽然表面上接受了这门婚事，但心里还是有些芥蒂。婚后，小雨和阿志在台北定居。阿志继续在科技公司工作，小雨则通过人才引进计划，顺利在台湾一家跨国企业找到了财务总监的职位。刚开始的生活还算顺利，但文化差异和生活习惯的不同，还是给两人带来了一些摩擦。比如，小雨习惯直来直去的说话方式，在林家人看来却显得有些冒犯，而阿志家人委婉含蓄的表达方式，小雨有时候又摸不着头脑。你这样说话太直接了，会让人觉得不舒服。阿志有时会提醒小雨，可是我只是实话实说啊，绕来绕去的多累啊。小雨不解。除此之外，林妈妈对小雨的态度也始终不冷不热，尤其是小雨和阿志结婚1年后，仍然没有怀孕的迹象。林妈妈开始频繁暗示，隔壁李太太的儿媳妇结婚才半年就怀孕了，现在孙子都会叫阿嬷了。小雨每次听到这样的话都很难受，但为了家庭和谐，他选择忍让。阿志当然知道母亲对妻子的态度不好，常常在私下安慰小雨，别往心里去，我妈就这个性格，对我以前的台湾女朋友也这样。结婚第2年，小雨终于怀孕了，这个消息让林家人欣喜若狂。林妈妈对小雨的态度也明显改善了许多。阿志，你媳妇怀孕了，要好好照顾她啊。大陆女生身体素质好，应该不会有问题的。林妈妈语气中带着一丝赞许。怀孕期间，小雨工作仍然很拼，常常加班到很晚。阿志心疼她，你现在怀着宝宝，不用这么拼命工作了。小雨摇摇头，我想证明自己的能力，不想让你家人觉得我嫁过来是靠你养的。怀孕6个月时，林妈妈提出要小雨搬去她家住，方便照顾。阿志觉得这是个好主意。但小雨有些犹豫，她知道和婆婆住在一起，意味着她的一举一动都要受到监督。我妈只是想照顾你，你看台湾这边很多孕妇都会回婆家，有长辈照顾的。阿志劝说道。无奈之下，小雨同意了。搬去林家后，她的生活确实被安排得明明白白。林妈妈给她准备各种营养汤水，告诉她什么能吃，什么不能吃，什么时候该休息，什么时候该散步。一开始，小雨还挺感动的，觉得婆婆是真心关心自己和肚子里的宝宝。但慢慢的，她感到窒息。林妈妈的照顾太过严格，几乎剥夺了她所有的自由。你不能吃凉的，不准熬夜，这个时候不能洗头。林妈妈的规矩简直比铁律还硬。小雨试图反抗，妈，我在大陆的时候，医生说孕妇正常生活就好，没必要这么多讲究。林妈妈立刻反驳，台湾这边的医生说了，孕妇要特别注意。
你不是台湾人，不懂我们这边的习俗。阿志夹在中间很为难，一方面理解妻子的不适，一方面又不想违背母亲的意愿，他只能私下劝小雨忍一忍吧，为了孩子。小雨的心理压力越来越大，她觉得自己像个被监视的犯人，而不是一个即将成为母亲的女人。但为了家庭和谐，为了腹中的孩子，她忍了又忍。怀孕8个月的一天，林家组织了一个家庭聚会，亲戚们都来了。席间，林妈妈忍不住又开始向亲戚们炫耀：我儿媳妇怀孕以来，我照顾的可周全了，不像有些大陆媳妇那么野，什么都不懂还不听劝。小雨坐在一旁，听到这话，心如刀割。她勉强挤出笑容，却感到一阵眩晕。就在她站起来想去洗手间时，突然天旋地转，当场晕倒了。小雨、阿志大惊失色，立刻冲过去，叫救护车，快叫救护车！林爸爸急忙喊道。在场的亲戚都吓坏了，林妈妈却小声嘀咕：现在的年轻人真是矫情，怀个孩子就这么娇气。救护车很快到达。小雨被送往附近的台大医院，医生迅速为她做了检查，发现情况比想象的要严重得多。病人有严重的妊娠高血压，再加上长期精神压力过大，已经出现了子痫前期的症状。如果不立即处理，母子都有危险。医生严肃地说。阿志听了医生的话，腿都软了。医生，请一定要救救我妻子和孩子，我们会尽全力的。现在需要立即进行治疗，可能需要提前剖腹产。医生说完就安排小雨入院治疗。林妈妈在一旁听了医生的诊断，脸色大变。她万万没想到，自己以为是照顾的行为，竟然给儿媳妇造成了如此严重的伤害。医生，这种情况是不是我林妈妈声音颤抖着问。医生看了看病历，又看了看林妈妈。从病人的描述来看，她最近精神压力非常大，这是导致妊娠高血压的重要因素之一，而且她反映自己的饮食非常油腻，这也不利于控制血压。孕妇需要的是科学的照顾和心理上的支持，而不是各种限制和规矩。这番话如同晴天霹雳，林妈妈当场瘫坐在椅子上。她一直以为自己是在用台湾传统的方式照顾儿媳，却不知这种方式已经过时，甚至可能危害健康。而更让林妈妈震惊的是，在随后的检查中，医生还发现小雨长期营养不良。这怎么可能？我每天给她煲汤，做了那么多补品。林妈妈不敢相信。医生解释道，您给她的食物可能太油腻，反而不利于孕妇吸收必要的营养。现代医学认为，孕妇应该均衡饮食，适量运动，保持心情舒畅，这比各种所谓的39补品井号39更重要。听了医生的话，林妈妈突然明白了自己的错误，她不顾形象，当场跪在医院的走廊上，痛哭失声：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害了儿媳妇和孙子。阿志急忙扶起母亲：妈，你先别这样，小雨现在最需要的是我们的支持和理解。林妈妈擦干眼泪，点点头：你说的对，我们先顾好小雨和孩子。在医生的建议下，小雨接受了紧急治疗。幸运的是，她的情况被及时控制住了。医生决定再观察几天，如果状态稳定，就不用提前剖腹产。小雨住院期间，林妈妈每天都来医院陪护，态度有了180度的转变。她不再唠叨各种规矩，而是真心实意地关心小雨的感受。小雨啊，这些水果你想吃吗？医生说可以适量吃一点的。林妈妈小心翼翼地问。小雨虚弱地笑了笑：谢谢妈，我想吃一点苹果。林妈妈亲手削好苹果，递到小雨手里。对不起，是我太固执了，我以为我那套老方法是对的，却不知道害了你和孩子。小雨看着婆婆眼中的歉意，心中的芥蒂也慢慢消散。妈，我知道您是为我好，我也有错，应该更坦率地表达自己的感受，而不是一味忍让。不，这不怪你，是我们台湾这边的长辈太习惯用自己的方式去爱了，却忘了问问对方需要什么样的爱。林妈妈握着小雨的手，眼中含泪。这一场意外反而让婆媳关系出现了转机。林妈妈开始真正尊重小雨的想法和需求，小雨也更理解婆婆的出发点。住院1周后，小雨的状况稳定下来，医生允许她出院回家休养。
但这次林妈妈完全改变了态度。小雨，你想回自己家还是继续住在我们这里，都由你决定。林妈妈诚恳地问。小雨想了想，我想和阿志回自己家住，但希望您能经常来看看我们。林妈妈点点头，好，我尊重你的决定，有需要的时候随时告诉我，我保证不再像以前那样唠叨了。回到自己家后，小雨的心情轻松了许多，身体状况也逐渐好转。阿志也向公司申请了在家办公，全心全意照顾妻子。我们台湾的医疗系统确实不错，但有些老一辈的观念确实需要更新了。阿志感慨道，我妈那一代人太相信老一套了，却不知道科学才是最重要的。小雨微笑着说，每个地方都有值得学习的地方，也有需要改进的地方。台湾的医疗服务确实很棒，医生护士都很专业，而且态度特别好。大陆这些年也在进步，特别是互联网医疗方面，可能比台湾还方便些。怀孕第9个月，林妈妈主动提出要来帮忙，但这次她事先问清楚了小雨的意见。小雨，你需要我来帮忙吗？如果你觉得不方便，我完全理解。小雨被婆婆的体贴感动了，妈，您来吧，但我们得先说好，有些事情我想按我的方式来。当然，这次我只是来帮忙，不会干涉你的决定。林妈妈爽快地答应了。在预产期前1周，小雨顺利生下了一个健康的男孩，取名林晨阳，寓意着像朝阳一样光明的未来。看着襁褓中的孙子，林妈妈热泪盈眶。小雨，谢谢你给我们林家带来这么可爱的小宝贝，也谢谢你原谅我之前的任性和固执。小雨微笑着说，妈，家人之间没有什么过不去的坎儿，重要的是我们都在成长，都在学着理解对方。产后恢复期间，林妈妈变成了小雨最得力的助手。她不再强制推行自己的育儿理念，而是尊重小雨和阿志的决定，适时提供帮助和建议。小雨，你看我做的这个月子餐怎么样？我特意按照现代营养学的标准来做的，不油腻，营养均衡。林妈妈献宝似的端上一盘精心准备的食物，小雨尝了一口，竖起大拇指，太好吃了，比医院的月子餐好多了。林妈妈开心地笑了，我还学了几道大陆菜呢，你想吃什么告诉我，我去买材料学着做。看着婆婆的转变，小雨心中满是感动，她也开始主动学习台湾的文化和习俗，努力融入这个家庭。妈，过几天是端午节，我想学包台湾风味的粽子，您能教我吗？小雨主动请教，林妈妈高兴地答应了，当然可以。台湾粽子和大陆的有些不同，我们这边喜欢包甜粽子，还有肉粽井号34。就这样，婆媳俩在相互学习和尊重中建立了真正的情感纽带。产后3个月，小雨接到苏州父母的电话，说想来台湾看看外孙。林妈妈二话不说，立刻帮忙张罗签证和接待事宜。当小雨的父母抵达台湾，看到女儿和外孙过得如此幸福，悬着的心终于放下了。更让他们惊讶的是林妈妈的热情款待。你们放心，小雨在台湾很好，我们全家都把她当宝贝。林妈妈真诚地对小雨父母说，以前是我太固执了，差点铸成大错，现在我明白了，两岸一家亲，我们都是一家人啊。小雨的妈妈感动地握住林妈妈的手，谢谢你对我女儿的照顾，我们一开始也有顾虑，担心她嫁得太远会受委屈，现在看到她过得这么好，我们就放心了。两家人围坐在一起，其乐融融地享用着晚餐。餐桌上既有台湾特色菜，也有小雨妈妈带来的江苏特产，文化的差异不再是隔阂，而成了相互欣赏的亮点。晚饭后，林妈妈拿出一本相册，里面全是小雨怀孕和生产后的照片。你们看，这是小雨生产前1天我们一起去海边散步的照片，这是小晨阳刚出生的样子，跟他外公长得真像。林妈妈像展示宝贝一样向小雨父母介绍着，小雨在一旁看着，眼眶湿润了。她想起当初那场意外晕倒，那时她以为这会成为婆媳关系的终结，没想到反而成了转折点。有时候危机也是转机，就看我们如何应对和成长。小晨阳满月后，小雨决定重返职场。令她惊喜的是，林妈妈主动提出帮忙照顾孙子。
你放心去工作，小陈阳交给我，你有什么特别的要求都可以告诉我，我一定照做。林妈妈信心满满的说。小雨感激地拥抱了婆婆，谢谢您，妈，有您的帮助，我才能兼顾家庭和事业。傻孩子，这是我应该做的，我们都是为了这个家好啊。林妈妈慈爱地说。就这样，小雨重新开始了工作，而林妈妈则成了最可靠的后盾。每当小雨下班回家，总能看到婆婆和儿子玩得开心的场景。有一天，小雨下班回家，听到林妈妈正在教小陈阳说话，来叫妈妈。妈妈看到小雨回来，林妈妈高兴地说，小雨，你回来了，陈阳今天会叫妈妈了，你快过来听听。小雨把儿子抱在怀里，小陈阳果然奶声奶气地叫了声妈妈，把小雨感动的眼泪都流出来了。妈，谢谢您这么用心地照顾陈阳。小雨真诚地说。林妈妈摆摆手，不用谢，看到你们幸福，我就开心了。对了，我还教陈阳认识大陆的地图呢，我觉得他长大后应该了解自己的根。小雨惊讶地看着婆婆，没想到她会有这样的想法。妈，您真的变了很多。小雨感慨道。林妈妈笑了，人总是要学习和成长的，我现在明白了，尊重彼此的文化和习惯，才能真正建立美满的家庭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小雨和林家的关系越来越亲密，她不再把自己当外人，而是真正融入了这个家庭。同时，林家人也越来越欣赏这个来自大陆的媳妇，欣赏她的独立、坚强和包容。小陈阳3岁那年，小雨和阿志决定带着他回苏州探亲，顺便让他了解妈妈的家乡文化。林妈妈不仅没有反对，还主动要求一同前往。我一直想去看看苏州的园林，还有那些历史遗迹。林妈妈兴致勃勃地说，而且我想亲眼看看你长大的地方。在苏州，林妈妈真诚地向小雨父母道歉，对不起，我以前对大陆有很多偏见，以为这里落后不发达，现在亲眼所见，才知道我错得多离谱。小雨的父亲笑着说，没关系，我们当初对台湾也有误解，觉得那里不发达，现在看来，我们都需要互相了解，消除偏见。苏州之行让两家人的关系更加亲密。回台湾后，林妈妈向亲友们分享了她在大陆的见闻，努力消除他们心中的成见。大陆发展的真的很快，特别是科技和基础设施，而且那边的年轻人也很有活力，很有创新精神。林妈妈向邻居李太太介绍道，小陈阳5岁那年，小雨怀上了2胎，这次的孕期截然不同。林妈妈尊重小雨的意见，给予最适当的关心和帮助。这次我不会犯同样的错误了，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，需要帮忙就说一声。林妈妈笑着对小雨说。小雨握住婆婆的手，妈，没有您的帮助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，谢谢您一直以来的支持。生产那天，林妈妈在产房外焦急等待。当听到医生说小雨顺利生下一个健康的女儿时，她激动地流下了眼泪。太好了，真是太好了！林妈妈拥抱着阿志，欣喜若狂。小女儿取名林海棠，寓意两岸文化的美丽融合。一家人其乐融融，小陈阳也成了负责任的哥哥，时刻照顾着妹妹。10年后，小雨和阿志的事业都有了长足发展。他们在台北郊外买了一栋别墅，林爸爸、林妈妈和小雨的父母经常轮流来住，享受天伦之乐。2位老人家也成了好朋友，经常一起下棋、聊天，分享两岸的趣闻轶事。有一次家庭聚会上，林妈妈举起酒杯，动情地说：“我要感谢那次医生的诊断结果，他让我看清了自己的错误，也让我获得了这么好的一个儿媳妇。如果没有那次惊险，我可能永远不会明白什么是真正的关爱。”小雨也举杯回应：“谢谢妈的理解和包容，是您让我明白了，真正的家人不是血缘，而是相互理解、尊重和支持。”阿志看着这一幕，感慨万千。我们的故事证明，只要有爱和理解，任何差异都能被跨越。小陈阳和海棠也从小耳濡目染，成长为理解包容、兼具两岸文化精髓的新一代。他们既懂得大陆的直爽豪迈，也明白台湾的细腻含蓄。这个跨越海峡的家庭，
用爱和理解搭建了一座心灵的桥梁，证明了文化的差异不是障碍，而是成长的契机。他们的故事也在台湾和大陆的亲友圈中广为流传，成为两岸婚姻的典范。家和万事兴，这句古老的中国谚语在小雨和阿志的家庭中得到了最完美的诠释。大家好，我是丽姐。听完这个故事，你有什么感想呢？其实两岸婚姻中的文化差异是真实存在的，但只要相互理解，彼此包容，就没有什么困难是跨越不了的。真诚的沟通和尊重才是婚姻幸福的基石。希望每一对夫妻都能像小雨和阿志一样，在爱的道路上携手前行，共创美好未来。别忘了点赞订阅，下期见。